高兴的跟各位网友进行交流。今年四月十几号到五月十五号，我到西南地区走一趟，主要是成都、重庆和武汉。那么呢，到了重庆以后呢，看了一些新的气象。我有一个对比，因为什么呢？2004年呢，我去过一次重庆。那么两相比较以后呢，有一些体会。今天呢，非常高兴的来大家交流一下。这个主要内容是什么呢？一个是谈谈目前的形势，就是重庆模式或者重庆经验是怎么样产生的。第二个呢，讲讲重庆街头的建设，老百姓怎么看这个重庆经验的。第三个呢，我从事高等教育的话，二十多年了嘛。那么从这个教育这个角度看来的话，重庆的六一工程有什么意义，有什么作用？对我呢发表几点感想啊。这个现在我们看看第一个问题。当前呢，国际上处于一种非常复杂的形势，大家都知道的话，美国副总统拜登访华，法国呢萨科齐访华，菲律宾呢阿基诺三世访华，啊，非常热闹。那么韩美日东海军演刚刚结束，还有欧洲的危机，希腊、冰岛、英国、法国，还有的话，美国的习近平级，这一切的问题都说明什么问题呢？被人认为是最发达的西方资本主义国家的美国，这遇到麻烦了，经济有可能第二次探底。那么30年的改革呢？我们走的是什么道路呢？美国化，美国的思维，美国的发展模式。那么我现在放眼世界一看的话呢，西方世界乱成一团，拜登访华，萨科齐访华，阿基诺访华干什么呢？找中国呀，要钱呢。美国现在已经差不多破产了，他欠着全世界人民的债。这资本主义优越性体现在什么地方呢？几十年的话，我们的改革进攻对这个问题怎么认识呢？应该对老百姓有个交代了。这些说明什么呢？就是说西方资本主义国家混进去很难了，现在。再看咱们国内局势，国内局势的话呢，最近的动车组事件，在各级报刊上，动车组还有咱们高铁吹的话，天花乱坠。出了事儿，怎么说呢？这个事情是用老百姓一句话怎么讲呢？是露多大脸，现多大眼。慈善基金会、红十字会、郭美美事件，慈善基金会和红十字会这两个机构呢，都是政府级的单位，国务院直属单位。那么这两个单位是代表政府形象的。你干出这些事情，让老百姓怎么想这个事情？怎么想这个事情？下次你怎么让老百姓掏兜募捐呢？募捐的钱到哪去了？越说越说不明白。到现在为止，没有一个明确的答复。还有桥梁垮塌事件，垮了多少桥？怎么样？90年代的话，重庆的綦江桥，我这次到武汉呢，看见武汉长江大桥，那叫一个结实啊！这个文化大革命中，我们盖的话，修的桥梁没有一个塌了，这说明什么问题？这说明什么问题？还有的话呢？前天晚上的话报道的，一个老太太让撞了以后啊，司机见义勇为救人，咬了司机一口，这说明什么呢？社会公信力限定能达到什么地步？社会公信力的丧失啊，这非常危险，物价飞涨。物价飞涨，我的话到的话，重庆是20来号，到了重庆以后的话呢，在这之前呢，到了成都了。在成都当时西红柿一斤是5块多钱，北京当时咱们北京是3块钱一斤。重庆什么地方？天府之国呀！中国我当时重庆卖的15块钱一斤，咱们北京是13块钱一斤。猪肉、生猪、芬兰树、
四川是第一位。那么四川啊，成都，中国价格都贵在这个份上了，那全国怎么说呢？2014年，我在成都呢吃一碗担担面，4块钱，这次呢是8块钱一碗。我来问一下老百姓呢，说工资涨多10%，物价涨多少20%，老百姓肚子难呐。中小民营企业经营困难，由于各种业务的关系呢，和一些民营企业的话接触比较多，特别是的话这个东南地区的话，民营企业资金链断绝怎么办呢？像地下钱庄贷、高利贷，一批一批的企业化，英伟集团呢发动了一系列的成本，从袁腾飞事件到毛以市，这都是一系列的话有计划有组织的行动。那么执政当局怎么应付这个局面，面临着极大的考验。这说明什么呢？我们30年的改革，我们要反思一下这条路究竟还能不能走下去，为什么越走越难，为什么越走越困难，老百姓的日子为什么越来越过越艰难呢？一部分人付钱，谁付钱了，怎么付的呀？这些问题都需要我们深入的考虑。那么结论是什么呢？就像毛主席所讲的，地位为日薄西山，气势奄奄，人命潜危，朝不与夕。马克思说的没有错，列宁对帝国主义的预见是完全准确的，就是帝国主义的生产的社会化和私人的占有化，两极分化的矛盾，它是无法克服的矛盾。那么呢，还有和第三世界的矛盾。我们一贯的话就说西方是高效率，我教企业管理，我也认为西方是生产化、组织管理、科学是高效率。我儿子在德国待了几年了，德国的大众汽车公司、宝马公司都带过，他告诉我这应该是德国的话国企吧，没有问题。他回来告诉我说，哎，他是搞技术工作的，他说爸爸你可不知道，德国的国企比咱们的国企可舒坦多了，你说我很舒坦，说上班以后啊，一晚的话咖啡一冲，每人一个屋子，把电脑的话打开一看，上上互联网玩玩游戏，一个班顶多干5来钟的活儿。现在咱们国企能达到这种份儿上啊？那么他这个像德国呀，像西方国家，他的效率怎么搞上去的？他是靠呢雇佣土耳其人，雇佣土耳其人，还有呢，就像日本的话，这个研修工，咱们中国呢。派遣的是劳务工，他们对他们实行的是什么呢？泰国产计时工资制、计件工资制，对德国工人可不是这么干。那么就是说呢，帝国主义的话，经济繁荣、高效率是建筑在压迫第三世界基础之上的啊。那么这个呢，所有这一切充分论证了列宁的对帝国主义论证，帝国主义是垂死的、寄生的、腐朽的孙主义。那么第二呢，也宣布了当代理论创新的失败。理论创新失败，我们有些人呢自己觉得比马克思、恩格斯、列宁、斯大林、毛泽东高明的多，怎么体现呢？叫与时俱进。与时俱进什么意思呢？就是原来这些东西过时了，我的比你高明了，是这么回事吗？到现在为止，所有的事实证明啊，马列主义、毛泽东思想并没有过时，能够说明当今社会问题的，就是马克思列宁主义、毛泽东思想。啊，第三个问题呢，实践上宣告了环境自由化的发展。啊，中国到目前为止，两极分化的程度被美国还要厉害，比美国还要厉害。啊，0.4%的人口占据了71%的财产，美国比咱们低10倍。美国比咱们低10倍。我的一些同学在美国，有时候我们从岳阳电话，原来这个人也是非常崇美啊，80年代到美国去，哎呀，美国就是天堂。那么经过他们现在20几年的话这个实践告诉我们，美国是最黑暗的社会，最腐败的社会。
而且他这种腐败和黑暗呢，都用法律来掩盖的。那么现在还有一些人这么崇美啊，把美国作为模板，还有什么所谓性？他美国他自己都顾不下来自己吗？我们凭什么再跟着他往外走？那么这一切宣告的话，人民革命的新时代，列宁主义的话，对时代的判断是完全正确的。在这种情况之下呢，要求每一个同志们需要思考，中国的路在哪里？这条路究竟应该怎么样走？结论是什么呢？马列主义毛泽东思想并没有过时，显示出了在蓬勃生机和活力。王震同志啊，有句话说，毛主席比我们早看了50年。啊，大家都说诸葛亮聪明，身前身后事，能够做出这么明确的答复的是谁啊？毛主席。再留第二人，就我自己而言，文化大革命中我是反对文化大革命。为什么反对文化大革命呢？文化大革命那年，我是老高了，上高中年纪，我是保送上大学，把我扔到农村了，扔到工厂了。一干就是那么多年，工厂这帮人是什么？他们能考上大学吗？他们能考上大学吗？他们懂得历史吗？天文地理吗？我是什么呀？我不服气啊！但是呢，在工厂待了10年，对我体验非常大。创造社会财富的就是这些人，他们冒着这个人啊，社会财富是他们创造的，推动社会历史前进的就是工人阶级啊。这个问题下一回的话，结合重庆经验，我还要来谈一下。在这种心理形势之下，共产党为了求生存、求发展，重庆经验或者重庆模式呢，成为引领中国发展的一个新的亮点。下面呢，我们看几张照片，看见照片，重庆的话，这个城市的市容啊，这个建筑呢是重庆解放纪念塔。我们现在看看，这原来是重庆最高的标志建筑，后边这个楼都没照上，30几层。那个这个地方是重庆最繁华的地方，现在一看的话，这个建筑就是这个样子了，很落后是吧？咱们下面看。这是重庆的朝天门码头。重庆2004年去，和我这次去有一种体会呢，基本上旧的建筑全都没了，都是高的。这是重庆的夜景。啊，这个重庆啊，我觉得盖楼啊还是可以的。为什么呢？它是花岗岩的底面。这个上海盖那么高的楼，我就有点怀疑了。为什么呢？我记得60年代初啊，就已经说了，上海地面下沉，因为它的沿海地面下沉。那么从63年以后呢，往重庆的那个地下注水，等到六五年左右呢，人民日报发出消息说，上海的地面下沉已经制止了。那么我们现在在的话，上海盖那么高的大楼，这地面下沉，我不知道现在究竟怎么样。是不是政府应该给一个解释？重庆的街头的建门，这个我在重庆待了1个多礼拜，出去的话呢，坐公交车了，坐面包车了，打的啊，我利用一切机会啊，休息的时候啊，到旅游景点玩啊，跟这帮老百姓的话闲谈，大家感觉最大的反应就是说100%的居民反映安全性挺好。原来的话在重庆啊。黑社会、黑帮打架、抢劫，北京啊，就是全中国呀、啊，要说最乱的城市，当时还真是轮不到重庆。啊，我去过深圳，去过珠海，要说深圳、珠海，就要说深圳应该是最乱的，其次是的话，广州火车站，再往下我们排是西安火车站。那么，那当时的话，这个重庆火车站一下雨，火车站应该是一个名片，一个城的名片，那叫一个乱呐、啊。当时他们，我去之前，一个04年告诉我，有人告诉我，重庆有人告诉我，你可别在火车站附近停留，赶快走。这次呢，一到重庆火车站一看，秩序井然，啊，很好。人民生活水平呢有所提高，有所提高体现在什么地方呢？棒棒军，
过去呢，在火车站和朝天门码头看着那个棒棒军呐，一堆一堆的，一群一群的，拿着一个棒棒挑行李啊，5块钱、10块钱，如果实在不行3块钱也行。重庆这个山城，出门就得爬山。啊，那么这个活儿我看干的都不是小伙，有好多都50多岁的，这器官真不错，非常厉害。啊，那实在的话不到的话，十分贫穷必有的归干这个。今天看了以后大了，这个棒棒军现在少多了，光能看见一两个，这声音说明什么？重庆人的生活水平还有提高。第三呢，重庆街头警察的工作态度呢，真是可以学习。原来重庆的警察呢，上班干嘛呢？在汪文斌的话治理重庆之前呢，上班在的话这个派出所里面打牌玩麻将。现在呢，汪文斌来了以后呢，告诉这些警察，你给我下街道去，溜达去，随时发现问题随时处理。所以呢，在重庆的话，这闹出去以后，街道一看呀，那警察态度非常认真，你有什么问题问呢，他马上解决。那么我想起在的话，这个广州啊，在深圳也遇到警察，我亲眼看见在广州火车站，一个小女孩打手机了，一个匪徒抢了枪就跑，警察就在旁边找警察，警察说什么事啊，满言满悠的，你快给我追去吧，你说清楚了才能追呢，那小偷才跑。后来我才了解，这个广东的话，那时候我去的话，那个警察室的话，因为是高度上面高度发达商品经济，那警察是可以雇人，给钱，你替我值会班去吧。我觉得重庆街头的警察就是重庆的警察部门，全国各地的警察都应该向他学习。第四个，唱红歌，讲传统，蔚然成风。这个怎么体现呢？就我2004年的话，我去过扎子洞和白木，他们收费啊，人员的话呢，去的人很少，还要钱。今天的话去了，这次去了以后的话，摩肩接踵，熙熙攘攘，而且他把几个地方都给串一块儿，一个是的话，这个博物馆，啊，重庆的话，这个大屠杀博物馆，扎子洞，白木馆。解放纪念碑，这几地方都串在一块儿。那么去的人的话是很多的。我觉得现在我们唱红歌、讲革命传统是非常重要的。啊，我记得我80年代初的话，87年，我们带的话，我带着实习带学生啊，到沈阳，到了北京以后呢，旁边就是志愿军的工作。我带队嘛，我带了8个学生，1个老师，我咱们去志愿军烈士陵园看去。做了半天工作，没有一人去，就一人去。2004年呢，我跟一个老师呢，到了重庆，我说咱们去白公馆、扎子洞看看。我不去。我说你干嘛呢？我在这儿找个凳子观山景，这山景不错，挺好。我说你怎么这样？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老师啊，我们牺牲了，为了中国新中国世界建立，2000万人牺牲了，对他们是应该有什么样的感情？老师要是这儿，学生会怎么样？学生应该会怎么样？现在的话，这个讲传统呢，蔚然成风以后啊，那么多让年轻人回想一下，我们这个痛风怎么建立？成千上万的革命先烈，我们已经被我们做出牺牲，我们应该怎么办？6点时钟时髦变化很大，街道非常整洁。这个重庆、成都、武汉这三个城市最整洁的是重庆，时钟非常整洁。这个清洁工作非常敏感，有一点纸串有点东西，麻烦你捡。其他的几个城市比这个差点，我觉得最后咱们北京省的程度也还是跟重庆是有差别。第六，我是值得尊重的重庆工人精神。重庆的工人阶级，我觉得这几年在薄熙来同志领导之下，给觉悟各方面提高很快。我们各地呢都有一些反毛的，我到那个钓鱼城去啊，碰到一个知识分子官的，哎，你哪来的？我是北京来的。北京有人说呢，毛泽东的话那个，建国有功，文革有罪，你听说过吗？我说我不知道哪个王八蛋说的，我没听说过。
一个共产党是什么，那叫胡说八道。没有毛主席就没有改革开放，就没有我们今天的幸福生活。我们这一切都建立在毛主席的话，那一辈人的革命基础之上。不是我国，这种情况碰见好几次了。啊，这在别的地方的话，我觉得还是比较少见。我看了看，就是那个起诉毛主席那个起诉书啊，签名的话，重庆地区占了相当大的比例，这说明呢，人民正在求。第三个呢，因为我从事教育工作，我就看到重庆的话是高等教育。这个重庆提出的话呢，学生实践活动共六十一工程，种一百棵树，带薪实习一个月，到农村和农民同吃同住同劳动一个月，到企业或者服务一线做工一个月，开展巡军一个月，撰写一篇有价值的社会调研报告。这个事情在文化大革命之前呀，没什么稀奇的，很正常。我们从初中甚至从小学开始都有劳动课、学军课、学工课、学农课，这是很正常。那么改革开放以后，把这些一切都给取消了。取消完了以后，造成什么结果呢？我们有些孩子、小孩就是大学生啊，现在老说这大学生动手能力非常差，跟政府啊这个倡导啊有很大关系。举个例子来说啊，我是教企业管理的，我们要讲流水线。流水生产线，那么讲流水生产线，您得有点感情认识吧？老师，我没去过工厂，我不知道什么叫流水线。那么我要举个例子，我说你们包过饺子吧？包饺子第一道工序是干什么？是和面，然后做馅儿，然后擀皮儿。会包饺子吗？不会。会什么？会吃。啊，有一次我碰见我的一个学生。我刚从学校那儿下完课出来，一个学生自行车停在那儿，一个女孩子吧，哎，郭老师，你帮个忙吧，我说不是，你帮我自行车打打气好吗？我说你会打气啊？你会平时会打气啊？是，我说谁给你打气？我爸给我打气。啊，这个家长也是有责任的。这个到工厂去，到农村去，到军队中去。对于学生啊，这感情的变化非常多。我觉得我这个人的话，还是非常的话崇拜毛主席。1967年，《人民日报》发表社论《烈鹰号》，原来说提出的知识分子到农村去。我们当时上高二了，我们十几个学生就决定去的话，首都钢铁公司了，到首钢去。到首钢去了，我们在炼钢厂、试验厂工作。到这儿讲劳动距离啊，各方面工程。讲完以后，因为炼钢是45分钟的话，转炉炼炉钢，等到最后我们出来的时候啊，他下班了，这个炉料刚进去，没事儿，没什么活儿，给洗澡去。正在我们洗澡的时候，老工人去了，你们干嘛呢？我没活了，我们洗澡呢。还理直气壮的是不是？这是工厂，不是你们家，想干嘛就干嘛。地下有火车，上面有天车，你们出了事谁负责任的？愿意干在这干去，不愿意走人。工人阶级严格的组织性、纪律性，给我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我一到我煤矿，啊，你不到煤矿，你不知道工人阶级的伟大。煤矿工人燃烧自己，啊，点亮别人。就从这个煤矿矿口走到这个工作面，这叫厂子面，就坐矿头车，然后步行走，就走了一共都没45分钟。然后呢，你干8个钟头，然后再上来，然后再洗澡，再吃饭，没有12个钟头拿不下来。啊，那矿井那个黑啊，除了你厂子面彩煤那块亮的，到处黑蒙蒙的，那大老鼠有的话半指多长。然后听见的话，有地方踩空调，吧嗒吧嗒往上掉，吓得浑身哆哆。有一些说同学到工厂去走马观花看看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的，就怕你现在不去。啊，你老觉得你上了大学，你读了研究生，你是社会精英了，
其实不行，你什么都不会啊！啊，一个农民工他能创造价值，你能干什么？你能干什么？啊，对于的话，知识分子认识自我是非常重要的。下面再讲讲我们国家全面失败的高等教育。第一个呢，教育方向的迷失；第二，教育结构的失衡；第三，导致腐败的教育产业化。文科财经类院校呢，成为一片汉奸的道路。啊，可能有的同志在教育界可能觉得我说的太过分了，但是我有根据。脱离实际的师资结构。眼光属于这个高校毕业的教育方向的迷失，首先考虑的话就是说我们的教育究竟是干什么的，培养什么人的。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我们一年一年的话培养一批一批的大学毕业生，一批一批积压一批大学生，没有分的出现，这人还得找不到工作。实际上是没工作吗？跨国公司，这是老总说了，每年我们从这些大专院校毕业生什么能够满足我们要求的只有十分之一，外资企业。为什么呢？动手能力、写作能力、思维能力各方面都不够。国企的一些老总也说呀，这帮大学生现在不行啊，你们搞教育怎么教育的呀？怎么教育的呀？咋培养的呀？我们觉得话说咱的个人的能力是有限的，说的跟这个体制也有很大关系啊！我们现在看看，小平同志的话呢，教育是提出三个面向：教育要面向现代化、面向世界、面向未来。1983年对井山学校的题词。开放以前的教育方针是什么呢？教育为无产阶级政府，教育生产劳动阶级，培养德智体美全面发展优秀领袖，有文化的劳动。无论是西方国家，还是东方国家。他首先培养出劳动者，啊，你要培养出寄生虫，这样的，要创造社会价值。这个我们在学校里面研究这个，我们组织的话到了话这个台湾进行考察，台湾的高等院校80%是职业技术学院，是技能型的，比如说。培养高级工人，我们这个培养什么呢？大家都要奔的话，一流高校，综合性的高校。那综合性的高校是用综合性的人才，他要求有综合性的思维，不需要那么多人。中国缺的是技能性的人才，现在有吗？现在高级技工现在沿海地区招不上来，几十年了这个问题没解决呀、啊。高等教育部这些人吃什么的呀？由不懂教育的人管教，这个国家能搞好吗？所以说，无论西方世界也好，还是东方世界也好，首先培养的就是劳动者。第二个呢，教育有它的话阶级属性，就是为谁培养人才？为谁培养人才？为我们中国人自己培养人才，而不是为西方培养人才。这几天我们看着啊，清华大学、北京大学都去了。他们这些院校什么？你去问问他们的学生，有多少人留在国内工作，成了美国、西方国家留学的预备队了，是吧？这问题非常成问题啊！我跟清华大学老师问过，啊，他们说他们清华怎么留？我说我不配。我说好赖我们北国大学生为国内、为中国的话、现代化事业工作，你们的学生为美国老红了，是不是？那么这里边有个问题，教育的方向是什么？现代化、世界和未来。按照小平同志这种思路啊，教育要面向现代化。那么现代化程度最高是谁？美国呀。那不言而喻呢，像美国全面开放了就是合理的。世界向全世界开放，人家谁对你开放啊？温总理说，我们要把。外国的合资企业当成我们自己的企业，把外资企业当成我们自己的企业，人家把你中国的企业当成自己的企业了吗？所以说事情不能够一厢情愿呐、啊。
严重的后果，中国经济的脉流。北京大学和清华大学的学生啊，说句实在话，那都是全中国最聪明的学生，我见过。如果能考上清华大学、北京大学呀，他基本上应该具备什么能力呢？过目不忘的能力，记忆力应当是非常好。他们用应试教育，清华人。这个应试教育的话，这个学生的话，按照这个分来录取啊，这个金字塔型结构啊。这个重点类学校、非重点类学校我都去，这个水平差距确实是不错，特别是学历能力啊。那帮孩子应该说是最聪明的，现在呢都跑到国外去。这个基础投资是咱们中国呀，培养的差不多了，到国外的话，读硕士研究生，人才花几个钱呢？啊，这要是人才培养不能适应国民经济的需要，刚才讲了，国民经济需要。大量的技能型的人才，需要的话，大量的掌握现代科技管理知识和技能的劳动力，我们现在达不到。大学毕业生为什么不好分配呢？就是一个技能的话，你要求企业要求技能，你达不到。第三个，社会平等竞争结构被打破。这个80年代我所在的学校里面，我记得话就在北京地区的话，就工农子弟啊基本上占到40%左右。这几年呢变化非常大非常大，这个一个班长能够找到几个工农子弟非常难啊。第四个呢，由于高校毕业生就业困难导致社会不公平，没工作呀，突尼斯这革命怎么爆发，高校毕业生找不到工作呀，也跟咱们这个城管一样，警察打人打死了，学生上街了，突尼斯政府垮台了，啊，这个迷茫的高校毕业生，高校毕业生现在不知道他干嘛，他现在他学了以后不知道干什么，不知道为什么而学，普遍现象。重庆六一工程的意义是什么呢？树立起劳动光荣、劳动创造世界的观念。你没有到工厂之前。你不知道的话，这个物质财富是怎么创造？我带学生实习啊，我们原来的话就是那个我负责一个专业，工商管理专业，原来就是一点实践环境都没有，上工厂是什么都不知道，上了几年学，一直那么下去。我介绍这专业以后，第一个加强实践的环境，带你去工厂参观，什么北京卷烟厂啊，还有话这个一机工厂啊，这些厂子里面都有熟人。给你去，后来我就去了，我就问他，我说让你们管这个企业行不行？啊，几千个零件组合装配在一起制造出来，容器制造出来，然后组装出来，还要保证质量，每一道工序都要保证质量，你们行不行？不行。我说你们体现到了没有？劳动最光荣，劳动最伟大。啊，他说确实是，他们过去认为什么工人臭工人啊？我说你跟他们比比的话，你是。他们能干的活给你修补院子，你能干掉的啊。通过这个6.1呢，密切了和劳工们的感情，对学生刻薄经营思想有着重要的作用啊。前面我也讲过了，我在工厂里面的话干活，有一天我想的话钻一孔，这钢板钻一孔，我拿那普通钻头往这儿这么一插一开机，谁不会啊？这个飞转起来，连那个铁板、钢板都转起来，把我吓呆了，吓傻了。当时，一个老工人过去飞，他飞跑过来，啪一个把开关给我关了。说你干嘛呢？我想打眼。你想打眼，你用的什么钻头啊？用的普通的能打吗？我用什么钻头啊？用尼制氟钻头，懂吗？我听说，我上小学我就看中国少年网用尼制氟钻头如何，能够转坦克。刚才。说我告诉你，不但能钻坦克钢材、塑料、木材、纸、布都能钻，然后呢，他带着我去磨了这个钻头，我一看，真不得了，这是中国劳动人民创造的，各国都没有的啊。那么你学了上几年学，你学那些知识都是前人知识的总结，你没有实践过，
你只有在实践中不断的提高，才能有所创造，有所发展。第四个呢，可以作为教育改革的一个重要突破口，为回归毛主席思想做准备。因为到目前为止呢，各地我们培养这么多年的话，学生提出实践环节非常重要的并不多，我们也在努力去做，但是没有政府提倡，做起来非常的困难。这一点呢，包括一些留美的博士后啊，工程技术类专业都是非常赞成，就是咱们国家的学生实践能力太差了。这点实行起来，我觉得问题困难还不是太大。如果重庆实行起来以后，向全国推广还是可以。那第五呢，提高学生的动手能力和思维能力。这个手不动啊，脚不动啊，脑子不转啊，就越来越退化。他到工厂看着新鲜，这个什么事都做不走啊。对这个创新呢，技术创新非常重要。我们现在闭门搞什么创新，这不可能的事情。这个重庆六轨工程搞完以后呢，我在那儿，我跟走啊。我的学生说，我说你儿子干嘛呢？他在一个重庆大学上学呢。我说你能不能跟你儿子说，找几个同学跟他聊聊，看这六轨工程究竟怎么样。这还不错，他叫了的话四五个同学，我们的话聊了一个半钟两个钟头的时间。后来我想听，我就说我想听听你们的话，对六轨工程怎么看。一个女孩说什么呢，我从来没想到工厂的活儿那么累，工人那么苦，工资那么低，啊，责任那么重，这是我从来没想到的。第二个工人说呢，第二个学生说什么？我从来没想到我那么笨，从来没想到我那么笨。人家装一个东西一块咔咔咔就几秒装上了，我两分钟都没装上。我原来对我很有自信心，现在的话，我发现我太笨了。第三个学生说什么呢？说过去说劳动光荣啊，我不这么看，当老板最光荣。现在我才认识到，没有工人这么光荣，只有老板。啊，跟他们聊了的话，一个多钟头，我觉得这学生还是有收获。如果长期坚持下去，还是会有很大的成绩的。那对于克服现在的话，这个理论和实际脱离的话，这个现状。几点感想？最后谈一下啊，就说呢，要把唱国歌、讲传统推向前头，形成强大的理论力量，这是一场争夺人心的战斗。这红歌，在网上我看中宣部一个官员说，我们不知道什么左和右啊，也不知道什么意识形态的话，也就唱唱歌，是那么回事吗？唱起红歌呢，你浑身斗志昂扬，怎么不是意识形态啊？共产党不唱国际歌唱什么呀？那么通过我们这些八零后九零后，他们通过他们实际工作，我想想他们在工厂打工，然后回想我们讲国际歌的歌词会大有收获。第二个呢，要把重庆的六一工程推向前啊，首先要争取的话呢，在工科类院校获得突破。我的突破，重庆经验呢正在不断的发展完善之中。我现在从这呢由唱红打黑啊开始，还有的话从这儿开始的，后来又发展的分蛋糕，最近提出治国就是治力，这是充分体验了毛泽东思想，这充分体验了毛泽东思想。所以我想我们各地的同志们呢，应当的话大力支持。我们的高等教育啊，到目前为止啊，已经被西方精英绑架。我们要想办法呢，让我们的孩子们不要受这些思想的影响。为什么说被绑架文化？我刚才讲过，文科的院校是培养汉奸的摇篮。为什么这么讲？我有自己根据。评职称要有西方核心刊物的登载你的文章了没有？登载多次。我们讲啊。我们是社会主义制度，有它社会属性和它阶级属性。我坚持社会主义共同制，坚持中国中华民族的独立的经济地位。西方的核心看不能过灯，他不过灯，我就上不了，我就不能评定教授、正教授啊。这么一批一批的下来，
都是什么呀？西方的代言人。我参加了不少学术会议，这几年我参加过学术会议，整个是一派胡言，西方帝国主义的代言人，这很危险。所以说起来的话，这个重庆的话，这个经验我觉得还是很好的，值得全面推广。